谈判结束了，我即将启程返回西陵。见到宁缺了？吵闹叫骂的方式我不喜欢。那你为什么来找我？今早忽然想起陈家。唐山一别，陈家问我何时还能相聚。我说等到幽阁开满鲜花的时候吧。一直想要问你，究竟是对西陵不满，还是对天道不满？我和你一样，是对掌教不满。至于何为天道，坦白说，我心中确实是有疑问。什么疑问？唐国不该亡，这场战争发生的毫无道理。掌教假借正义之名行不义之事，这才是有违天道的恶行。你可以质疑掌教，但不该质疑天道。叶红瑜，你最大的心魔就是对天道的过于执着。信奉天道是我们的本分，我们所拥有的一切都是光明所赐予的。横尸百万，流血千里，这也是光明的旨意吗？唐国亵渎光明正道，是他们自取灭亡。我说过了，唐国不该亡，也不会亡。真不知道，身为修行者，宁缺为何如此执着于世间？难道是因为桑桑吗？桑桑，他不仅是宁缺的本命物，他也是宁缺的命。不管桑桑到哪，宁缺都不会忘记。忘掉的那天，他便会死。如果桑桑忘了宁缺呢？希望不会有这样的事发生吧。本来很想杀了他，但一想那样的情景，便觉得有些可怜。那样的活着，还不如死了。宁缺说桑桑死了，但我想，他心里也是不信的。也好，有希望是一件好事情。对，好了，看到你比在幽阁的时候健康许多，我也就安心了。以后的路，好自为之。谢谢你来看我，我也要回大和国了。天各一方，不知道我们何时才能相见。希望你也安好，还有陈家，希望都好。你拿。陈家，
隆庆，你怎么会来？我败了。记得当年，夫子没有选你进2层楼，给你的批示是君子不争。你不信，我也跟着你不信。我不明白人间的夫子，更不明白那个高高在上的上天。如果说所有的一切经历都是一种启示，但我现在的路似乎越来越远。你怎么会来？陈家，你还恨我吗？我不恨任何人。任何人？我是任何人？我曾经以为我自己早已经忘却了你，可是每次想起你的时候，都在提醒我，你是我心里特别重要的人，就像我心里的那朵花。我的冰雪莲早已枯萎。你还是不肯原谅我吗？世间的花儿都会凋谢枯萎，我已不再结花。难道你真的放下了？谢谢你，隆庆。谢谢你的冰雪莲，我曾为之喜悦，也曾为之悲伤。只是，当一切都烟消云散之后，我才发现，故事的结局并不重要。重要的是，我们都曾为之绽放过，这就足够了。够不到药。怎么了？就往前走啊。停！
雪好像小了。那我该走了。晚几日走，不好吗？再晚，也还是要走的。快回去吧，都城不能没有你。不说再见。不说再见。宁缺，我在大河国等你们。一言为定。送走珊珊，与西陵和谈之事，总算告一段落，朝局也趋于稳定。然而大黑马车莫名其妙地回到我身边，不知道这意味着什么。是桑桑在告诉我，他还在这人世间吗？天女，让我传给你一句话。什么话？时间。所有的死亡都是久别重逢。你让酒徒把这句话带给宁缺，是想让他死吗？你不是日日夜夜都想与他见面吗？不，我不想他死。让他来见我。我想不明白这一切，便整日坐在马车里，感受着桑桑的气息。还有一件事让我想不明白，既然马车回来了，那大黑马呢？他为什么没有跟马车一起回来？他在什么地方？他是跟桑桑在一起吗？眼泪。每次都会忘记姨妈要来，总是莫名烦躁，想和少爷吵架。用美柚 APP 啊，准确预测经期，我们墨池院的姐妹们都在用。真的吗？还有这等神器？
美柚，两亿女生在用的经期预测 APP。少爷，我想你了，你想我吗？桑桑，你到底是活着还是死了？如果你还活着，走遍天涯海角我也要找到你，带你回家。如果你死了，我也要去找你，带你回家。这个呢，就是人间的面食摊儿。这个人啊是老板，你想吃什么，你就跟他说。你决定吗？哎，姑娘，要点什么呀？要2碗面。2碗面。啊，好，稍等啊。您的面请慢用啊！哎，很香的。哎，不是这样拿的，这样，你看，哎，扶着，抓紧。对齐，试着加一个，加一个，哎，你脾气这么臭，还笨，少爷不会喜欢。不许提他。我也不喜欢，盛气凌人，自以为是。你要是不喜欢我，就是不喜欢你自己。我的确不太喜欢自己，又黑又瘦，长得也不好看。你说的不对，面很好吃。你也喜欢吃面？老板，哎，来了，2碗都吃完了。再来一桌啊！一桌？一桌。好。哎，这姑娘可真能吃。她可还能吃呢。
您回来了，终于回来了。3年前，在唐国都城，我便看到您在桃山上的光明，所以，我始终相信这里会迎来您回来的那一天。你是最忠诚于我的人，你会平安。能够见到您是此生最大的愿望，请您成全。光明不灭，正道永存。何人擅闯我桃山圣地？这是我的领地。西陵掌教熊出没，恭迎天女。这人怎么像狗？我让你继续做西陵掌教，你被废的修为也已经恢复。谢天女恩赐。召开光明会，斩人世间尘缘，回归于天。谨遵圣命。光明不灭，正道永存。桑桑，你回来了。你还记得我？我当然记得，我无时无刻不在想你。那你还不快来抱抱我？你快来抱我呀！我就在这儿呢。你要是再不来抱我，我可就走了，你就再也见不到我。你别走，你别走！桑桑，桑桑，你回来！我这就来帮你。桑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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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桑桑！当这座城静下来的时候，真的很好看。大师兄，
其实你我都知道，现在的一切并不是真的平静。没有彻底攻下这座城之前，西陵诸国是不会死心的。现在这一纸合约，不过是短暂的和平。这段时间西陵一定会重整兵马，留给我们的时间不多了。眼下灌主已废，最令人担心的还是那2个人，屠夫和酒徒。有精神阵在，他们2人未必敢踏进都城。还是老师说的对，活得越久的人，就越怕死。有些事我不明白，他们2人在这世上苟活1000年，按道理，他们应该逃避跟天女有关的一切事物。因为天女找到了他们。据说，天女回到了西陵。天女，桑桑，他能破精神阵吗？小师弟，你难道不想确认一下，他到底是不是桑桑吗？不可能，桑桑已经死了。你可以走出去看看。不行，我必须守着精神阵，守住这座城。究竟是你守城，还是这城困住了你？很遗憾，你这一生都将困在都城，你就是一个愤怒的囚徒。天下人都知道你对精神阵的重要性，你在这城中的确无敌，但如果走出去，就是个废柴。若在这城中一直做下去，始终是个笨办法。那大师兄，你有什么好方法？静心。太难。既然无法静心，那便动一动。太冒险了。精神阵好了，我也能走了。如果有危险，我也能抵抗一阵。总不能让你在这城中虚耗岁月吧？他们现在的生命和将来都在我的肩上，我没有资格带着他们一起冒险。现在是你在守护这座城，跟城里的人，但你如果不走出去，便是这座城跟城里的人在守护你。我懂了。我只是希望你不被困住，不留遗憾。终于回来了。为什么只有马车？大黑马呢？杀了。杀了？谁干的？我啊。你为什么要杀大黑马？你不是桑桑。反正你也不会离开唐国，要那个大黑马也没有什么用啊。
大黑马还给我！只要你来西陵，就可以见到我，还有大黑马。西陵，为什么不敢啊？你不怕天女吗？天女是什么东西啊？她会惩罚你。为什么要惩罚我？我就是天女。西陵，桑桑，是你在给我托梦吗？回家，回天上，不回天上，回老比斋。现在你还不明白吗？我们是一体的，无法分开。我是少爷的。说过把他彻底忘掉，你怎么还是忘不掉？就是你身上这股人的味道，这股恶心的味道，阻挡了我回归于天，要彻底净化。为什么要回归于天？我们回老比斋，去找少爷。少爷，宁缺啊，我们都拜过天地了。不要在我面前说这种恶心的事情。不喜欢我提这些，因为这就是曾经的你。都城破巷中的老比斋，渭城的小屋，在茫茫岷山中，少爷背着桑桑逃难历险，这些你都忘不了。光明会会解决一切，彻底净化一切。这些回忆永远都不会被抹除。既然这么想他，那就让他来吧。在这里，他将会被消灭。不！小师弟，你不是有话要对你师兄师姐说吗？说吧。多谢大师兄、二师兄。众位师兄师姐，我决定了，我要去西陵。近日启程。小师弟，你这句话我可以当没听见吗？就让他说吧，小师弟这样说，一定有他的理由。什么理由也不能出去。现在唐国书院岌岌可危。所有人都指望小师弟能守住最后的壁垒，他要是离开，若被西陵的人知道，岂不是做梦都会被笑醒？小师弟，你八师兄说的有道理，你能在都城里把观主打成废人，但你出了这个都城，你就是个废人了。没错，小师弟啊，那个什么酒徒屠夫随便看你一眼，说不定你就死了。哎，
我们小师弟既然决定要去，自然有他的打算。这些事情，你觉得他会不知道吗？都别说了，先听听小师弟的想法吧。那天我梦见他，桑桑，大黑马车，大黑马在哪儿？桃山，还有桑桑，他让我接他回家。可是小师弟，连你自己都说这是梦啊！我看你是太想桑桑了吧？自从他和老师升天过后，无论我如何思念他，都没有梦见过他。他就好像从我的意识里面彻底消失。但自从酒徒把大黑马车还回来，并给我带来那句话之后，他就以各种方式进入我的梦里。这绝对不是巧合，他一定是在召唤我，让我去找他。爱情诚然可贵，可是小师弟你的命，是全天下唐人的命。自从看见了酒徒和大黑马车，我就隐隐有种感觉，桑桑还在，而且他和那个天女必然有着某种联系。大师兄之前提醒过我，究竟是我守城，还是城困住了我？我相信，老师把精神阵留给我的时候，绝对不是让我一直缩在城里。我们现在最该防备的，不是掌教，不是观主，是那个天女，或者是桑桑。小师弟说的有理，如果天女重归于天，恢复了全部的实力，只怕人间又会失去那一抹月色，我们整个大唐都无力抵抗。所以我才要去西陵，我要去和老师并肩战斗。老师升天为世间而战，我们不能在人间给他丢脸。可是你要对付的天女是人间难以逾越的存在，又岂能那般容易？只要他还是以前的桑桑，我便有一分胜算。夫子在升天前带着我和桑桑吃遍了人间美食，还让我们在热海畔成亲。现在想来，老师一定早就洞察了一切。我相信老师一定留了后手，不然他为何要留在人间？西陵正在准备1000年一次的光明会，天女将会借着光明渡影使，打开归天之门，重回于天。绝不能让这件事发生。老师为世间而战，我们在人间也不能输。天女一定要留下。对对，没错。对。这次西陵大张旗鼓地举办光明会，就是希望我们书院以身涉险，所以，我们一定要做出按兵不动、独守都城的假象。小师弟说的有道理，只是这件事不能一蹴而就，我们需要更周密的计划来完成它。光阴如梭，春去秋来，昙花谢花开。谁的心事被岁月掩埋？若这场梦像一只鸟飞不过沧海，害
怕天亮之后记忆是空白。就算爱是最微弱的存在，宁愿把所有阴霾都驱散。谁在为谁等待？谁又任性责怪？时光匆匆，何去又何来？我不愿为你跌进尘埃，我不怕陪你跨越山和海。听窗外风雨，举杯消愁多开怀。满倾吐的苦衷，谁又能明白？任时光飞快，用一生等待，不为过去和将来。光阴如梭，春去秋来，昙花谢花开。谁的心事被岁月掩埋？若这场梦像一只鸟，飞不过沧海，害怕天亮之后记忆是空白。我不愿为你跌进尘埃，我不怕陪你跨越山和海。听窗外风雨，举杯消愁多开怀。用倾吐的苦衷，谁又能明白？任时光飞快，用一生等待，不为过去和